Hello， 大家，无案第8集。从上一集开始，游书朗逐渐知道了当时樊潇对他做的那些可恶的事情了。然而，我们知道这一切只是才刚刚开始而已。游书朗目前还只是决定暂时离开樊潇，可是当后面的事情继续一连串被牵扯出来，我不敢想象还有多大的风暴在等着我们吧。总之，我们继续看看吧。这是他的生日，密码锁都换了，真的不欢迎樊潇进入了。哦，朱龙，你跑到他们办公室，跑到他们公司。您找尤主任，他请了年假，啊？这几天都没有来单位。要不要给他一点空间呢？他现在就是铁了心要跟你断联。你这是等了小优一宿？那就重新开一局。总比你现在苦闷喝酒要强。施丽华，你作为他兄弟，你没发现他变了吗？我甩他可以，他主动离开我，不行。还想嘴硬他？不行，是因为你会伤心难过啊。既然给脸不要脸，那就哄回来，再狠狠甩掉。你这个样子可不像是当时的情场老猎人了啊！尤主任，先是有人做剧耍我，后又被录下录像反复播放。对啊，我现在充分怀疑，你送我回去就是为了看我更狼狈的样子。不过游书朗倒是没有放弃跟樊潇沟通哈。你不能因为一些没有根据的怀疑来全盘否定我。你先回去吧，等我想通了，我会去找你的。哎呦，要想不通呢，少喝点酒，回去吧。他不会记住他的密码锁了吧？樊潇，你疯了！我靠！你手上有旧伤，让我看看你的手。人你都不要，还有手干什么？还是关心他的哎。樊潇，你冷静。樊潇就是故意用手背门夹来让游书朗对他心疼啊！我靠，单方面的想什么呀？樊潇，你的手受伤了，先上药。你我各做一回主，也算公平。这种话你说得出来哦？公平？你还有多少对游书朗下过的手是还没承认的？我能相信你吗？你愿意信我？你要是骗我，就一直骗下去，别露出端倪。我没骗你。靠！你这句就是最大的谎言啦！回来。哎，你要我离开，我便离开；你要我回来，我便回来。3天没见了，很想。你才3天。其实游书朗真的是对他很宽容哎。我对你说的很多话都是假的，但是我爱你这一句是真的。哦，那也不能抵消你对他做的可恶行为啊！不是你爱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游书朗也很清楚知道自己现在对樊潇的爱已经离不开他了，就连他是不是骗他的也不重要了。我今天要开1天的会，你在我办公室待着不太好。你忙你的，我就在自己办公室里。反正我要在你旁边，得把我这3天的都补回来。好啊，回来之后，樊潇控制欲变强了哈。本来是游书朗的手叠在他手上，他也要把他的手压下去。我们下次的会议时间是？哎，樊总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扰大家开会了。你刚才答应他，你忙你的，我待在我办公室。想耽误尤主任2分钟时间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樊总，我们的会议时间还……哎，没事没事，小尤啊，你去吧。樊兄，哼，果然占有欲变强了哈。说好了把3天都给补回来，这是连本带利的。你下午还要出去？那我要把下午的抑郁遮掉。晚上，明天周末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其实樊潇回来，游书朗内心还是高兴的啦。哎，但是看到他这样子，我反而更难过了。你带他来这里干嘛？哎呦，上次扫墓的时候听你提起，忙起来不一定赶得回去。我想，
你平时想他了，也不知道去哪里能祭拜。啊，这游书朗他妈妈的牌位哦，我还以为樊笑妈妈的牌位嘞。谢谢你，是我应该做的。不过游书朗现在这个穿搭反映出来现在心境了哦，里面穿黑的，外面还是白的，但里面是黑的，现在有点黑化了，内心开始有点改变了。有时候现在越感动，我就越担心呐、您这边放出来的20个月已经要够了。陪女老板睡一觉就能拿到代言了，多好的资源呀！哦，没想到还有陆贞的故事啊！您知道的，我是 gay。那你为什么主动跟公司说要参加今天这个局呀？我愿意接受公司对我的任何形式处罚，对不起。他被潜规则，还变成他是受害者哎！哦，中国的故事都要这样写。樊潇，今天的一切都拜您所赐。哇！沙凡，我今天他妈上了你！来啊！今天你不上我都不行了。我靠！来啊！沙总，我错了。错不错先上完了再说。我他妈服务你啊！来啊！我愿意解决，我愿意付赔偿金，沙总，我错了。你不是要上我吗？沙总，我错了，上啊！我真知道错了。那明天你就去给那个女客户道歉，什么时候她原谅你了，愿意和咱们公司续签了，什么时候这事儿才算完，才算过去了？所以是不是陆贞要黑化了？因为他这些悲惨的境遇，然后樊潇真的要栽在他手上了。樊潇确实是个变态，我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很好啊，这么年轻就懂得反省，看你要不要离开这个国家，重新开始吧。我只是心安理得的享受他对我的好，他是跑到游书朗的住处吗？可到最后，而且你还留着一把他家钥匙。这是游书朗的家。开门！你不要发疯啊！游书朗！打开门是樊潇吧？我靠！叔叔，樊潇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樊潇，好像有人在敲门。别管，你别动，我去看。你在这干嘛？有什么事你冲着我来？你找游书朗干嘛？你送我的礼物我已经还给你了，欠你的钱也打了欠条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他怎么认识樊潇？最大条的要爆开了吗？照片碎了，不吉利。破碎的照片象征着这件事件之后，他们真的要感情破碎了。我的绘画模特怎么会半夜来敲你们家的门？你们认识？我曾请他做我的绘画模特，好像就一次吧。天哪，樊潇真的还有办法立刻应对现在的场面呢？你们刚刚在干嘛？上床吗？你别告诉我上次在卧室里没出来的也是他，游书朗。不是陆贞，你有什么资格生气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是让我抛弃你、出轨他的人。出轨是要有情感交互的，我们之间没有。到现在还持续厚脸皮耶，樊潇现在还打算猛混过关，还没有想到说现在首要的目标已经是要赶紧安抚游书朗了。因为我曾经拒绝了你的追求，如今却和被你抛弃了的男朋友在一起，所以你崩溃了。樊潇，你真的觉得游书朗看不懂吗？一定有关联。陆贞，平心静气一点，把巧克力吃了。你的嘴唇发白，应该是犯低血糖了。控制一又下情绪。吃醋。我不希望你晕倒在这里，因为我已经没有责任和义务再照顾你了。听到这句话，立刻又觉得自己占上风了。樊潇，如果你今天的言语挑衅让他晕倒在这里，那照顾他的责任就应该落在你的头上，毕竟他也曾经是你的绘画模特。樊潇这样听懂了，他知道你有问题。天哪！现在看到这弄乱的床铺，只觉得好丑陋、好难堪呢。
把衣服穿好。樊潇是通过什么渠道找到你当模特的？是小雅姐通知我的，她让我把其他的先放下，说这一单给的多。点名找你当模特？对，你送给陆贞过礼物？送过，都是对陆贞表示感谢，都是些小礼物，不贵重。你这话说得出口？那天来家里取画的时候，你接到一个电话，是谁打的？那天你得知我有新男友，我看得出来你情绪有点落寞，但接了那通电话之后，你的情绪立刻就好了些。刘处长真的好敏锐哦。是樊潇打给我的，我以为他要约我，我就匆匆走了。这我真不清楚。陆贞，我当时打给你，接通了吗？没有。你们两个是什么时候见的最后一面？得有3个月了吧。我还是推掉其他工作去见的他。咱们从机场下来，你的手机接到过陆给你打过来的电话？啊？还是让我帮你拿着手机接的，在我的面前。陆贞，打个电话给樊潇。你还是不信任我？上次薛宝天那件事你不信，这次依旧如此。你就要问问你的行为值不值得被信任。好哦，看来他果然早有准备。又站上道德制高点了，是吧？你知道我给你的备注是什么吗？是光芒。嗯哼，哄回来再狠狠地甩了。只有让他悔过，让他感觉是他辜负了你，他让他爱的人因为他的猜忌陷入了巨大的痛苦中，那他才会难过。天哪！只有这样，你知道我不爱过，但我爱你。我把你当做我生命。有时候真的就再次被樊潇操控了啊！在我要把你当做我一辈子的爱人时，你却一直在找我骗你。所谓的使者，我爱你，但我也累了。我受够了被你一次次质疑。哎呀，我还是太小看樊潇了。你受不了你就离开他吧，我觉得这可能对尤处长是好事哦。分手吧，你赢了，樊潇，你赢了那个傻瓜。我不想做。你心有2个声音在挣扎了哦，樊潇。我不想留在这里。再也不是那个纯粹的恶魔了。我不想要。樊总，戏太足了，多少有点过了。哎呀，不会还有反转吧？尤处长已经拿到新的证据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打开你手机的第一条信息。尤处长怎么了？说呀，怎么没头没尾的？难道你成功了？甩了他？哎，怎么甩的？操！我还真想看看他发疯的样子。你说你就不能当着我的面甩吗？厌恶的人也能往床上带，玩甩了就甩了。不好意思，偷看了你的手机，密码是你告诉我的。啊！那天从机场下来，拖着行李箱不方便接陆贞电话的时候，约我前男友出来吃饭，同时把我们2个人耍得团团转，满足了你独特的变态嗜好。不是，我可以解释。后悔哦。你解释。是李华他胡说的。词穷了哈。你让薛宝天做去耍我，和我在一起没有半分真心，狠狠甩掉我来结束这场游戏，这些都是石丽华胡说的。我究竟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，让你这样恨我？我没有恨你。哦，对了，石公子用的词儿是厌恶，我就一直以为你是爱我的。我对你的爱是真的，我没有骗，你相信？事到临头，现在的悔改还有用吗？我就当这1年，我做了一个最恶心的噩梦，决定以后再也不要出现在我的生活里。哎，就这么结束了。我一直在想说，陆贞在旁边到底是什么反应呢？也没有演出来，
他应该很傻眼吧？我在想他是不是也很惊讶，游书朗居然有这样子的一面，因为他的游叔叔过去跟他谈恋爱的时候，一直都对他冷冷的，没想到他也会有为了一段感情，为了一个爱人撕心裂肺的样子吧。果然啊，上一集只是暴风雨的序章啊，这一集才是真正的主旋律响起呀。那个总是在玩火寻求刺激的樊萧，最终因祸自焚了啊！他以为自己还是那个情场猎人，还是那个万花丛中过片叶不留声的情场老手。实际上这一次，他想再用演技再次征服游书朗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心好痛。其实，在他们分离的那3天，樊萧就应该要意识到了自己因为游书朗的离别而那么难过，他已经对游书朗动了真情了。结果回来之后，还是选择继续玩弄他，继续对他撒谎。然而，其实这些也都不是游书朗最在意的。因为你看这一集，樊萧再次找回来的时候，游书朗甚至对他说：“我不在乎你骗我了，你只要不要露出马脚，不要被我发现就好了。”只要没有被他发现，他就愿意一次又一次的相信樊萧确实是爱他的。但是从施丽华传给樊萧的讯息，得知樊萧厌恶游书朗，那性质可就不一样了。他可以接受你骗他，但是如果你从来没爱过他，那么这一切到底算什么呢？这次事情之后啊，我看樊萧可能还会用他以往的那个态度，想要继续死皮赖脸的追回游书朗。我们来看看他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真正的醒悟吧。而除此之外，第一次跟游书朗相遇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樊萧就派人追车，想要撞游书朗，害他手臂受伤。还有那一次迷晕游书朗，打算在床上侵犯他，虽然最后没有做到底的事情，也还没有爆出来呀。所以你各位，距离上岸还很远呐。这部剧叫《无岸》，但我怎么觉得苦海无涯，离岸遥遥无期呀？我们跟樊萧跟游书朗一样，迟迟还没上岸呢。到底还要像这样子来来回回多少遍呢？不过既然又一件大事情被爆出来了，那就意味着我们离救赎确实又更进一步了。这是这一集唯一的好消息吧？我们就继续怀着对救赎、对远方那个光远的希望，继续前进吧。这一集就看到这边，下次见，拜拜。